懂啦，小知识，大世界。一分钟了解刘邦，你是否知道大汉皇帝汉太祖刘邦呢？他可是被毛泽东爷爷评价为封建皇帝里边最厉害的一个。刘邦出身卑微农家，为人豁达大度，宽厚仁爱，性格十分开朗，平时不拘小节。刘邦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前朝修建长城和宫殿，每年都会到处找人服役。有一年到了刘邦，刘邦带着苦力们前往咸阳，当时秦皇在世，刘邦是亭长。接着职务之便，在街上瞻仰了始皇风采之后，私下感慨，大丈夫当如此也。那个时候的刘邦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亭长，便有了当皇帝的想法。后来陈胜起事后不久，刘邦就集合3000子弟响应起义，攻占沛县等地。他知人善任，注意纳谏，能充分发挥部下的才能，又注意联合各地反对项羽的力量，终于反败为胜，击败项羽后统一天下，建立汉朝，定都长安，史称西汉。